哟，我是老魏。昨天应该台湾都到这一款吊毛钢弹啦。那我也是觉得真的是很厉害啊，那个飞翼零四啊，真的是出了非常多 HIRM 啊，然后不管是 GFF 完成品，各式各样的出，但是还是非常的慢。我毕竟可能因为是第一次就是吊毛的卡板啊，然后要不然就是这一款天使是真的，你看它名字这么多，可见你看就是你只要越喜欢的东西，就是外号就会越多。对，所以变成说我看还玩具店基本上都是一枝难求啊，真的是非常厉害。我原本以为说真的应该出这么多，应该大家腻了，结果没想到啊，还是疯狂的买。这是我前那个心得感想。那我觉得这一次万代算是非常不万代，居然没有出相关的魂商店的武器之类，武器或者是特效之类的，居然就让它一个好好的本体就出了。没有做什么魂商店有什么同捆包啊之类的，真的让我非常的意外啊！所以我们今天就赶快来开一下盒子吧。哇，这一款就是从它背后可以看到，说它这次是可以变形啦，就是至少在很多系列之后，终于能够有一个变形的，就是天使钢弹，这就差一个矮星炮而已。好，那可以看到说，就是盒子就一样非常的卡板，就是这款其实我觉得长得跟 GFF 非常非常的接近了，所以如果你不 care GFF 的那个矮星炮的话，其实我觉得买这款其实就够了。后面的部分的话，就是它变形的样子啊，就是虽然很多人会买两盒啦，就是一个就是本体形态哦，要买三盒，可能会有这三种形态。就是万代非常的厉害，所以我相信这一款最后一定会出什么彩透版啦，什么透明版啦，要不然还有什么特殊镀膜版。万代一定不会浪费它的模具的，我们赶快来开盒一下吧。打开以后啊，就可以看到说，哇，这个翅膀真的是，虽然之前的 MG 的翅膀我也是觉得不错啦，但是我觉得这一次的它的那个毛啊，掉的分件，我觉得做得更细致了一点点。而且这次大家觉得最棒就是它这次的那个光束炮中有地方可以收纳了，就是不用永远都是手拿着，因为手拿着你知道这种塑胶的东西拿久，那个关节就松掉了。板件的颜色的话，其实跟就是之前的就 MG 版本，我觉得配色非常的一样。那撕贴的部分非常小的一张，那里面除了内骨架以外，其实板件部分的话，其实真的是这次因为毕竟是卡板嘛，我觉得很多细节部分真的加强了很多，然后板件也变得相对细碎。可以看到这种漂亮的翅膀啊，我觉得很多人就是为了就是这个翅膀真的是非常好，我觉得大家真的喜欢这一款不是没原因的。之前 MG 那个版本啊，好像是卖3800块钱日币吧，那板件就那个盒子也大概只有这个一半而已。哇，这个感觉起来就是有内骨架，就不会再是在那种两光型的，就是 MG。好，最后里面有附一张很大的撕贴，然后后面有一个还蛮大的支架，所以其实5500块钱日币啊，有附到这么多东西，其实我觉得其实还算蛮超值的，因为你就想外面一个支架单买的话，其实大概要200块钱，所以你大概一千，就是这支大概如果纯本体的话，大概1000块钱呐，就是我觉得应该基本上大家都会换这一款。看一下最后的说明书吧，这个说明书，卡板真的是不错，非常的漂亮啊，里面有非常多漂亮精美的图片，然后组装，哇，这本说明书真的还蛮厚的，所以我觉得以这一款的定价来讲的话，是真的还蛮便宜的，所以它没有出相应的那个武器包，让我觉得非常的纳闷，怎么跑不万代的感觉？那这次就是可以看到说它的翅膀的可动的那个调的那个角度啊，我觉得应该会比之前好蛮多的。好，可以看一下水贴，就贴完基本上就饱了。哼，好，这一款不知道你有没有买啊？应该入手两台了吧？只是入手两台，你要想后面还会改很多色，你还要买几台呢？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